有一首歌叫《我爱你塞北的雪》，就可以表达说我爱你蔡成玉，所有的歌词都是我对蔡成玉的赞美。可以讲在众目睽睽之下让我听到了一个非常振奋人心鼓舞气势的一个声音，他的声音就来自我隔壁的隔壁，那就是蔡成玉，请你们记住他的声音。蔡成玉的声音像迪士尼的城堡一样宏伟。我稍微打断一下，咱们今天因为我是魅力王，不能光夸声音，好，要整个人的魅力。好好好，蔡成玉的魅力就像迪士尼的城堡一样宏伟，像秋天的枫叶一样耀眼，像秋风一样振奋人心。谢谢，谢谢。能不能要一点小脸你？我会继续加油的，谢谢。括号。总有好心呀。